你好，楚老师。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山东烟台的杨丽霞。我是一名训犬师。这是什么品种？这是玛丽努阿犬，比利时牧羊犬。智商很高，世界上最优秀的工作犬。您养狗养多少年了？十多年了吧。十多年。对。爱狗爱到了什么程度？和家人一样的。它能上床吗？不可以的，它有自己的地方。这什么叫素质吗？素质。对。素质就是你要可以，你该去的地方就应该去的地方，赢地方就是赢的地方。它可以上马桶自己撒尿吗？这个不会，但是你给它下狗音上好多狗自己马桶上撒尿的，但是下口令大小便它会的。它去哪儿大小便呢？不管指哪，指着你的腿它也可以。对。就是你让它在我这儿撒尿，它也会。对。这太没素质了。其实要定点儿吧。啊，定点儿。对。行，我待会儿找个人啊，让他到那儿撒一泡啊，让他走狗运啊。我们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个杨丽霞所获得过的荣誉。这条是2018年德国牧羊犬，这个 CSV 是德国牧羊犬的比赛，一个 APU 三级第二名。这是三级是 APU 最高的一个等级啊。它是我一条母狗，因为今天它这几天它要什么当妈妈了哦，所以带不来了。哦，2019年 CSV 德国牧羊犬的 AGPE 的冠军。这是妈妈这。他女儿又得冠军了，对，女儿是冠军。哎呀，看样子他的家族很厉害的。看样子这个还是要有种的啊。对，只有基因嘛。啊，这个呢？这个最大的奖杯。这个就是他的。他的。对，这是一个2017年啊，积分榜的总冠军啊 ，APU1 的总冠军。就是每年要打到3项的比赛啊，才能争夺这个冠军。这个 IPO 是什么赛？它是一个国职工作犬考核的一个大赛。有多少？大约有100年的吧，100年历史了。这种奖杯你有多少个？大约有20几个吧。每一个奖杯分量都很重要。对，如果这里人你动手，他会怎么样？他肯定会攻击你的。他是会咬伤为止，还是要咬死为止？他只会制止你的犯罪啊。试试。等一会儿会有一个扑咬环节，你这样会看到他凶狠的一面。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好不好？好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把绝活都亮出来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呀，呀，嗨，高三，嗨，对，对，我是，靠住，靠住，靠住，嘿嘿嘿嘿，好棒啊！对，这是基本动作，我是训犬的基本动作。要，对，不管怎么走，它都会在你的贴近你的身体的一侧。好听话、哦、这是一步一个动作是吗？呀，好，哇，好棒，多一个扑咬，来，往下，往下，扑，我丢，哇，扑去靠住，好凶险，靠住，这个非常高难度，刚才打到他身上会疼吧？对对，呀，哇，我的天，哇，哇，好凶险啊，回头，哎呀，哎呀，哇，这个真的好难好难，太棒了！这个四下的，陶西你上，我不敢。我们有请陈威啊。你看他对我还很友好。对，你凑近一个试试。这个是高山对吧？对，高山。嗨，高山。我来训练一下，可以是吧？对，可以的。不会的，不会伤害我，不会。嗨，宝宝，宝宝，等一下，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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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靠，靠。
你真挤不过他。对，他很兴奋的，因为他是以智商得到这个东西，这就是一个奖励，就是公他奋斗的目标，奋斗的目标就是这个东西。梦想是梦想，这是一个有 KPI 的狗。果真是职场节目。坐，我的天。很好，哇，不错呀，真不错，真不错。哎、你要被他挤下去了。呀，好的，对，这是一个奖励，做好就应该奖励。挖虾，开心，开心。接下来请徐磊上来试一试。徐瑞，这个高难度哇，这个刺激，哎，拿着，不要拿着，就是一个铺咬的一个靶子。哎呦，不，你这一会儿咬错胳膊呢？咬好，你在那个方咬错胳膊了怎么办呀？你小心点，师哥。磊哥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磊哥，你的，磊哥，我就想问你，你的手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密码留给我们。你就小心，真的小心。动作已经不重要了，磊哥。你要保哪只手？徐磊，你得站稳。看着狗把你的脸往后伸点。再看一下，徐磊准备好一点。他速度好快，现在要擦一开。好好，是你要胳膊不要使劲儿，胳膊四两拨千斤啊！他一咬你就马上往这边转，是力。你是博士，学得真快。哇，不依不饶啊。高山，你也是咬过博士的高山了。他的狗声已经完整了。试一下，你试一下。我不是，涂老师值得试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觉得他很兴奋。看着人家家的狗，自己的狗不学无术，还经常满地大小便。那个柯基也要上个课了。另一条狗又要表演一下。来，另外一只，这只看上去很凶啊。对呀。刚才我们所看到的，在这个扑咬的过程当中啊，我们的这个助手啊，用鞭子。这个抽狗啊，它不是真抽啊，它是在训练过程当中必要的一种引导方式，不要在打狗虐待狗啊，大家千万别误会。对，工作犬你必须有一定的勇气啊，给硬度，咬上人以后你肯定要搏斗嘛啊，如果硬不够的逃跑。它特别像狼哎，是还真是。是我最早一条，它叫杰克，9岁了，老了呀已经。对，60岁了。60岁了，这是我训练比段东都大。对，叫他大哥了，我得。对对对对，狗大哥，老杰克。接下来表演什么？这是一个看守物品。嗯，就是坏人要靠近我的东西吧，他会做一个防御性动作。对，杰克，看守，看守。这个穿的多了，他也怕。他是六亲不认的，我们就是会浑身咬吧。他在警告他。妈妈，这衣服哪买的？质量正好。这是专业的那个训练服，防护服。开手，开手。他说要拿，赶紧拿。好，好乖哦，好乖啊，真棒。谢谢罗。
开始哇！所有的训练有素都是因为日复一日的锻炼，对对吧？对，你应该是个很有耐心的人吧？对，虽然脾气有点暴躁哈，但是唯一对狗非常有耐心。家人支持你的工作吗？我老婆非常支持的。那其他的家人们有反对的吗？有，起步的时候啊，当时家里也没有钱嘛，我们就把房子给卖掉了，就建了我们现在这个训练场地，所以这个起步的确有点很心酸吧。很心酸。对，我们2010年做到2012年，基本我们就没有什么收入的，所以就是一直在训练自己的狗。刚才那条狗就是我第一条比赛的狗，训了2年以后，那时候我女儿就是出生3个月了，那时候就感觉要做一些。2012年就带我第一条狗嘛去了，参加了第一次那个工作犬的比赛。去的之前呢，报的目标就是给我当是百岁的时候给他一个礼物，给他一个奖杯吧。我们拿到了一个第一次一个全国比赛，拿到了一个全国第3吧。当你获得成绩之后，周边那些反对你的人有没有改变？那肯定有改变了。现在我就是我们村的一个榜样吧。我们就是靠大比赛获得了成绩以后就会有名气嘛，有名气了就会有更多的客户狗送过来训练的。以前你只是喜欢狗？对。是什么时候想过要把它作为自己的一份工作？那时候上班嘛，也没有机会去养狗。第一次上班以后养了第一条狗是在2009年吧，我有一条金毛，还有一条边境。那时候我就已经简单的训练我已经会了，但是第一条金毛，因为重度嘛，重度死掉了。死掉了以后，我就带我第一条狗嘛，一个边境啊，就出来专门做训练。就从这儿开始当成一个职业了，本来就是一个玩儿。狗死了你应该特别伤心。那是肯定的。你因为这个劲儿要多久才能缓过去？你现在每时每刻都有可能会突然间就会想起那一条狗，就因为它我们才做了训练。如果说训练狗是为了控制狗，不如说控制与被控制都是硬币的两面。其实不是狗需要我们，是我们需要狗。老杨不抽烟不喝酒，他说他闲下来除了训狗他都不知道自己该干什么，所以其实他内心是真正喜欢一样事情，内心十分的饱满，他不会觉得空虚。像老杨这个年纪，有人可能活都在麻将，唱唱歌，做点别的，刷刷抖音游戏，但是他花这么长的时间每天就围绕着狗，他从中所取得的乐趣是我们不能体会到的。所以呢，今天请这位工作高手到节目当中来，只是想告诉大家，当有人说你不务专业或者是不务正业的时候，你需要做的就是告诉他，这就是我的专业，我能把它做得更好。非常感谢老杨来到节目当中，谢谢。你好，谢谢。谢谢。